这样子，三口最着意。特别是红油，你吃花生，对，你吃花生的，你吃花生的，是吧？好了，你不要了，你差不多了，OK 了，你都刚刚差不多了，你啥都扔了，芒果吃一半，你就扔，你还想咋样？还想怎么？啊，这里花生的，花生吃你是刚的，哎妈，你吃好的你都吃不成，那花生的你要使劲干。